给追了2年的女神去宿舍送药，却在门口听见她和我的室友打电话说，我故意报错了寝室号，对面那大小姐脾气这么差，有她好受的了，宝宝这回消气了吧？她说的对，对门的大小姐的确没轻易放过我，草莓颗粒消失了3只，路过的女生都朝我投来异样的目光。外面大雨倾盆，我为了赶在药房没关门前给柳如烟买药，浑身湿透黏腻的难受。杨小伟，你确定柳如烟在这个寝室吗？我看着寝室里没开灯，有些怀疑。电话另一头传来室友杨小伟不耐烦的声音，不是吗？那我也不知道寝室号多少，是柳如烟室友和我讲的。哎呀，你喜欢他你自己不知道吗？我这边还有事情先挂了。说完他立马挂断了电话，又等了一会我再次敲了敲门，里面还是没有回应。我叹了一口气，转身准备离开，这时一道不耐烦的声音从门口传来，谁他妈一直敲门，烦不烦啊？寝室门打开的瞬间我愣住了，李诗雅就穿一个纱纱睡衣，长相堪称妖孽，之前只在校园贴吧上看到过她的照片，没想到照片不及真人的1/1000。李诗雅也愣神片刻，随后火速转身披件外衣，不是，我没耍流氓。她骂骂咧咧的要往外走，结果踏出一步又回头看我，不对，这是我寝室啊。我咽了咽口水，后知后觉的用手掌遮住眼睛，不好意思，我找柳如烟。李诗雅淡淡的掀开眼皮，声音听不出情绪，那你找错人了，柳如烟是在对面寝。我说了声谢谢，提着塑料袋子正要往对门走，这时对面寝室的门忽然打开，柳如烟的室友从寝室里走出来，寝室开了一条缝，里面传出柳如烟的声音，宝宝还生气吗？隔壁那位小姐脾气这么差，有她好受的了，宝宝这回总该消气了吧？她打着电话，语气温柔且有耐心，和我相处时她从来不会这样哄人。我们认识6、7年，她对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贺强别矫情，一种酸楚涌上心头。柳如烟朝门口看过来，即将对视的时候，我转头拉开另一边的寝室门钻了进去，顺手把门碰上了。不是同学，李诗雅耳根红透了，恼羞成怒的就差跺脚了。女寝室你一个男生能随便进的吗？李诗雅后退一步和我保持距离，楼道里传来柳如烟打电话的声音，要不我们来打个赌，看什么时候李诗雅会把贺强赶出来。你生日想怎么过？最近有加私影评分不错，我们去看看。李诗雅双手环抱在胸前，打了个哈欠，声音散漫，我没兴趣参与你们之间的事情，你要不就拉开寝室门出去给他一巴掌。我自嘲的说，我这样出去吗？李诗雅攥了攥拳头，我这有吹风机，你吹干了走吧。我抿了抿嘴问他，你一个人住吗？我一个人住怎么了？你能不能借我躲一晚？李诗雅瞳孔地震，喂，这是女寝，你要睡一晚，我明天怎么说得清啊？我小心翼翼的收起自尊心解释道，晚上会查寝，行吧？那你就……李诗雅话还没说完，我脑袋一晕，整个人摇摇欲坠。不是我也没照顾过病人啊，我要不把你送医务室，别昏过去啊。不知道昏睡了多久，我醒来时额头上一片冰凉触感，身上的衣服也干了，身体好受些。我撑着胳膊肘从床上起来，拉开窗帘，发现下面有灯亮着，大灯没开，只拉了一盏台灯。李诗雅坐在椅子上，细白柔软的手指在手机屏幕上飞快地操作着，台灯的白光打在她的侧脸，光与暗的交织下，她的五官格外立体。李诗雅，我喊了一声。李诗雅一晃神朝床上看过来，与此同时手机屏幕一暗，死了。李诗雅回过神来，低低骂了句，她干脆把手机丢在一旁，站起来凑近看向我，你身体好点没？好多了。我看了眼手机，已经凌晨2点了。我颇为抱歉，我昨晚发高烧睡过去了，没对你做什么事情吧？李诗雅抬了抬下巴，没做什么。我和她对视着，总觉得有些奇怪。那你为什么这么看我？李诗雅战术性咳了一声，然后拿了一瓶矿泉水喝。其实12点的时候柳如烟来过，我也觉得有些口渴，爬下床用纸杯倒了一杯水。李诗雅随意的说道，我和她说你没来过。她这么一说，我好像有点印象，睡得迷迷糊糊的时候的确有开门声，好像李诗雅还和柳如烟起了些争执。算了，按照柳如烟那性格，也只是心血来潮的关心下我，就当没来过也好。李诗雅的桌子上随意的摆着我买的那些药，我忽然想到什么，有些抱歉的看向李诗雅，能不能再让我待一会？我可以打地铺的，已经过门禁时间了。还睡？这寝室变成你的算了。我声音极小，那就算了。等等。李诗雅扶起一床被子，铺在旁边的空床上，这么多床打地铺，你发烧发糊涂了。她顺手把台灯熄了，双手枕在脑后，明天早上你记得开闹钟，我就不送了。谢谢。李诗雅的脾气也没有他们传的那么差。第二天5点我的闹钟响了，趁着女寝楼道里没什么人，我回了寝室，室友都还在睡觉，我悄悄上床掀开被子又睡了一会，一直睡到早上8点。下床时，室友陈泽和方圆面朝着我的方向，架着2郎腿，一副坦白从宽抗拒从严的样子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昨天我熬到凌晨2点都不见你回来，肯定有情况，该不是和柳如烟一起吧？昨天的雨下的那么大，在哪过夜了？而另一边杨小伟背对着我们一言不发，我淡淡的移回目光，我昨晚没和柳如烟一起。我吸了一口气，补充道和别的女生。陈泽从椅子上跳起来，你放弃柳如烟了？方圆慢慢的喝了一口水，哎，其实我们早就想劝你了，这小妖精吊着你这么久，但又担心伤到你，没事不喜欢了就好。柳如烟也没那么好嘛。李诗雅不比她好多了，长得又美，家里又有钱。李诗雅算了吧，脾气太差了。李诗雅，我猛地咳嗽好几声，一片打闹声中，杨小伟忽然踹了一脚椅子，发出极响的动静。我看是柳如烟和你摊牌了吧？他阴阳怪气道。贺强承认被甩那么难吗？非要用那么多借口？陈泽顿时不爽。杨小伟，你这说的是什么意思？方圆疑惑问道。你之前不也支持贺强追柳如烟的吗？现在是怎么了？杨小伟表情无辜，没有啊，我只是觉得人还是诚实一点比较好。你昨天不是说去找柳如烟送药了吗？然后就没结果了。我们是你室友，又不是外人，你和我们坦白不好吗？开学当晚，我们整个寝室彻夜谈心，我们互相提起各自喜欢的人，奇葩的前任，我喜欢柳如烟，从高中到大学，这件事情也没瞒着他们，他们纷纷为我出谋划策，但凡有柳如烟的消息都会和我透露。今天，一向和我不太熟的杨小伟主动告诉我，柳如烟生病了，提议我去送药。柳如烟寝室在4号楼312，他认识柳如烟的室友，那么寝室号肯定不会有错。哎，算了算了，这也是贺强自己的私事，说点开心的事情。杨小伟，你生日打算怎么过？这个周末就是
就是杨小伟的生日，之前寝室便筹划着要给杨小伟办。我女朋友在学校附近的酒吧订了包厢，旁边还有台球馆，我请你们玩个高兴。提到女朋友时，杨小伟得意地勾了勾唇角，你有女朋友了？什么时候谈的？就前段时间吧。本来不想答应的，但又觉得他被拒绝太可怜。说这句话的时候，杨小伟似有若无朝我投来目光。到时候你们就当我女朋友不在好了，他给我们付完钱就会走，晚点我再和他单独过，应该就不回寝室了。贺强，你会来的吧？我们寝室要整整齐齐的。可是你之前说的周六晚上酒吧包厢里。杨小伟坐在寿星位置，一个个接过礼物。这时他手机屏幕亮了，亮点开看后，他欣喜地和我们分享，我女朋友和他室友一起来玩，他们已经到了。我起身借口离开，我先去上个卫生间。杨小伟忽然抓住我的手腕，借口离开的要先喝酒说找。他另一个朋友拿着一瓶度数最高的酒往我杯子里倒满，我急着离开，抓起酒杯一饮而尽。我先走了，你们玩得高兴，不打算再和他们过多纠缠。方圆和陈泽察觉到不对劲，也拿起包追了出来。贺强，我们一起走吧。我们和杨小伟的其他朋友也不熟，本以为就我们寝室4个，拒绝多了人，我们也不自在。反正礼物已经送了，心意到了，我们和你一起走吧。是啊，你刚喝了那么多酒，一个人回去，我们不放心。我们刚出门，迎面就撞上柳如烟他们寝室。如烟姐，这不是你那舔狗吗？今天怎么不上赶着来追你了？杨小伟不是说贺强也在吗？我还以为他是知道你来了，所以也拉下脸皮过来的。我面色平静，恍若没有听见他们说的，麻烦借过。柳如烟的室友扯住我的袖子，把我往回一推，还装不认识。如烟姐，这不就是贺强那舔狗吗？装什么装？不是高中那时候就觊觎我？如烟姐，怎么如烟姐来了你就走了？原来柳如烟把高中时的事都和他室友说了，说来也挺讽刺的。我一直以为高中的我们是两情相悦，只是没捅破那张窗户纸而已。他会宣示主权，赶走我身边所有的追求者，会在我生日的时候给我送情侣对戒，会在课间偷偷牵我的手。高中所有同学都认为我和他一毕业就会在一起，可是从高中等到大学，我依旧没等来告白，谁都没有开口说这件事。我们对外依旧是朋友关系，比普通朋友更好的朋友。没想到他不喜欢我，甚至在他口中，我只是他的舔狗。少年时期喜欢的人不一定是白月光，也有可能是烂到透底的人渣。我攥紧手心，沉声呵斥，放手。柳如烟走过来，站在那群说闲话的女生中间打量着我。听杨小伟说你周二晚上来给我送药，你怎么不给我发消息？我有时真的很想把他这副明知故问的样子公开处刑。奥斯卡影后都没他会演，我扯谎语下太大了。我没理柳如烟垂着眼，表情竟然有点失望。没什么事情的话，我走了。他拉住我，你喝酒喝了多少？我送你回去，不用陈泽他们会陪我。他们喜欢开玩笑说的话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他以为我是因为他室友的话生气，不理他没事。他们说的是实话，贺强就是你的舔狗而已。不过现在舔完了，我正在想着换一个人舔呢，要不你给我推荐一个？柳如烟快没了耐心，别闹了，贺强。气氛就这么僵持着。杨小伟在包厢里迟迟没等到柳如烟，总担心有什么事情发生，便走出来看看。看到我，杨小伟脸色瞬间变了。柳如烟，你们到了，怎么不进来啊？柳如烟下意识的后撤一步，和我保持距离。我转头就走，身后却传来杨小伟的嗓音：贺强，你走那么急，是我哪里做的不够好吗？我知道你喜欢柳如烟，可她现在是我女朋友，我不想因为这件事情影响我们之间的室友感情。而且你不是没和柳如烟在一起吗？他故意把没在一起几个字眼咬得很重。一直没搞明白情况的陈泽瞬间更猛了。什么情况？柳如烟怎么成了杨小伟的女朋友？杨小伟走过来，自然的挽上了柳如烟的手。今天我生日，柳如烟作为我女朋友参加我的生日会，我和柳如烟商量着，下次会一起请你们吃饭。作为室友，我还是很希望得到你们的祝福。只不过贺强，看在我们是室友的份上，你可不可以和柳如烟保持一些距离？我有些不太理解。保持距离？杨小伟叹了口气，是啊，之前是担心伤害你，所以没和你说。但现在我和柳如烟在一起了，你总不能还像以前一样追在她身后吧？我忍不了了。陈泽冲过去甩了杨小伟一巴掌。我是听明白了，你们这是合伙故意玩贺强吧？你特么疯了！杨小伟不肯罢休，推了陈泽一把，两个人扭打在一团，眼瞧着杨小伟处于下风，他那些朋友坐不住都冲了进来。我和方圆骂了句，也冲进去，扭打成一团，一片混乱。杨小伟的哀嚎声不断，混乱中有人从外面把我扒拉出来。我回头刚要开口骂，转身却看到了李诗雅。我抓了抓乱成一团的头发，不解地看着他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他把我拽到身后，紧接着酒吧一众保安涌了过来。你们哪个学校的？来这里闹事？柳如烟把杨小伟护在身后，杨小伟的脸上挂着彩，他疼的眼泪都快落下来了。我把陈泽拉到身边，他头发乱糟糟的，但好在没什么明显的伤口。陈泽反倒安慰地拍了拍我，放心，我没事。惨的是他们。柳如烟那些朋友立刻甩锅，你们可以查监控，是他们那边先动的手。就是啊，要通报批评也找他们。陈泽狠狠地瞪了他们一眼，一群孬种，是我先动的手怎么了？打抱不平不行啊，调监控的时候好好看看，是他们先骚扰我兄弟，不让他走的。柳如烟擦掉杨小伟的眼泪，贺强和杨小伟道歉，一种委屈的酸楚感涌上心头。我直直地看着柳如烟，凭什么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你做错了，既然做错了就要道歉。贺强听话，我不肯。柳如烟，你把我这酒吧搅得天翻地覆，不该给个说法吗？李诗雅一声嗤笑，打破了这场僵局。柳如烟有些惊讶，这酒吧是你的？李诗雅懒洋洋的，手肘支在吧台上，随便盘下来玩玩的。听说有人闹事，就过来了。你猜怎么着？碰见你们了。李诗雅脾气不太好，这点柳如烟他们心知肚明，惹到她只能说明他们运气烂透了。杨小伟见状，赶紧扯了个理由。柳如烟，刚刚他们敬了我好多酒，我脑袋好晕，你快进去帮我喝几杯嘛。柳如烟打量了我一眼，命令道：贺强，你也一起吧。杨小伟脸色变了变，我摇头不去了，没什么意思。我瞥了眼杨小伟，但我还是衷心祝你俩锁死。柳如烟忽然急了，贺强，你什么意思？那你又是什么意思？我和杨小伟答应请你们吃饭，更何况你还是我好朋友。我想大家肯定是有误会，我和杨小伟请大家吃夜宵，杨小伟那边的人都愿意给柳如烟面子，而陈泽和方圆在等我的态度不用了柳如烟，这样一点意思都没有。怎么我和杨小
小伟在一起了，我们就不是朋友了吗？他总是有恃无恐，笃定了我次次都会站在他那边。柳如烟，你很缺朋友吗？怎么都丧着个脸我？其实也没那么难过。我笑着掐了掐陈泽的脸，听说这家酒吧后面有家烧烤店，挺不错的，我请你们去吃。我拉着陈泽和方圆刚走一步，忽然想起身后的人，李诗雅一起吗？李诗雅咳嗽一声，微不可察地点了下头。方圆反应过来什么，偷偷问我，你什么时候和李诗雅那么熟的？也没那么熟，人家好歹帮了我，请吃饭不是很正常？烧烤店里的座位已经满了，我们在外面支了个桌子，又拿了几张小板凳。李诗雅时不时的还要赶走蚊子，显然我们的小姐很不适应这家小店的环境。我从包里掏出随身带的一瓶花露水，递给她，需要吗？虽然味道比你那女士香水差了点，但至少能赶蚊子。还有你真的不来一串吗？挺好吃的。李诗雅看了一眼，摇了摇头，算了，不管你了，我们吃。我靠，那是不是咱诗雅姐？还真是，诗雅姐怎么把我们丢下了，自己走了？会吧，诗雅姐不是不吃这种档次的烧烤吗？肯定是你看走眼了。不是啊，那就是如假包换的我诗雅姐啊。等等，她旁边是不是男生？卧槽，真姐夫出现了。不对，好像有3个男生，周围叽叽喳喳的，声音太响。我和方圆循着声音看去，正好对上几双八卦的眼睛。我问李诗雅，那是你朋友吗？要不要喊他们来一起吃点？李诗雅回头看了一眼，不是，不用喊。话音刚落，那几个女生中有人喊了句，诗雅姐看到我们了，她一定是邀请我们一起过去的。随后3、4个人齐刷刷的杵在我们面前，站在最前面的一个女生冲李诗雅招了招手，诗雅姐。好巧啊，李诗雅很不情愿的回头看了他们一眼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诗雅姐，你刚走的那么着急，我们想着肯定是有事，就出来看看。李诗雅一声冷笑，那你们来的可真早。我颇为赞同的看了他们一眼，的确错过了刚刚的好戏。诗雅姐，这几位是？李诗雅随意拿了几串塞到他们嘴里，同学她那几个姐妹嚼嚼嚼，然后看看我们又嚼嚼嚼，还没咽下去，就听见他们诗雅姐又说吃完没？吃完走了。其中一个不情不愿的起身时，突然结巴开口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不就是咱诗雅姐手机里的那个男生吗？我就说眼熟，诗雅姐那会还骗我们说是网图来着，你们忘了吗？几双眼睛齐齐看向我，点了点头，还真是我说呢。咱诗雅姐什么时候需要看网图了？李诗雅迅速站起来，一副要干架的阵势，你别污蔑我。她朋友迅速跑到我身后啊，姐夫，救我！你喊谁？李诗雅气炸了，你别听她瞎说。她冷哼一声，表情傲娇，那天晚上不小心按到的，要不是他们拿着我的手机翻照片时看到，我哪会知道？诗雅姐，你和姐夫？哎呀，我知道，诗雅姐，不好意思，姐夫放心，我们都会替你保守秘密的。陈泽和方圆示意我看手机，我绿泡泡被消息轰炸了，怎么回事？你和李诗雅来真的？你别说，李诗雅还真比柳如烟那家伙强。不过你真的想好了？我按了按眉心，在女寝过了一夜，这种事情说出去也不光彩。和陈泽还有方圆讲了来龙去脉后，让他们一起瞒下了。我问那女生拍的好看吗？那女生看了我一眼，狠狠的点头。我诗雅姐那拍照水平简直了，那你记得发我一份。话音刚落，头顶传来一声轻笑。结完账我们正打算打车，李诗雅修长的手指在屏幕上操作了下，然后和她朋友说给你们打了车。刚刚喊我姐夫的那个女生表示不理解，不是，诗雅姐，你不是有车吗？我们不是说好？然后就被李诗雅瞪了一眼，转身装作不经意的一提，走吧，送你回去。走了几步，见我没跟上，皱了皱眉，你还有事？不是我朋友陈泽和方圆站在我身后，一脸呆滞的望着，下一瞬他们立马转身甩手，我们自己打车就行。贺强，你去吧。是啊是啊，李诗雅的车坐不下那么多人。李诗雅似乎心情很好，随意指了几个女生，行，让他们送你们回去。我跟在李诗雅后面，忽的又停住了脚步，又怎么了？大少爷那个，你应该也喝酒了，不能开车吧？李诗雅神情无语的看着我，我有司机。到了车上，李诗雅接了个电话，大概是酒吧里管事的人来问李诗雅，她声音很冷，刚刚闹事的那些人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我有些吃惊，李诗雅这种身份居然还会那么小心眼吗？等她挂断电话后，我问道，你也看柳如烟不爽吗？我想了想，估计是柳如烟什么时候惹过她吧。李诗雅怔了一下，是挺看不惯的，难怪会帮我。窗外树木疾驰而去，喝了点酒，总觉得整个人有些晕乎乎的，摇下窗才觉得整个人舒服一些。我和李诗雅总共没见过几次面，也算不上特别熟，现在共处在一个密闭空间内，总有些说不出的奇怪，气氛有些尴尬。我绞尽脑汁想了个话题，李诗雅，你不回家住吗？李诗雅冷笑一声，被我爸妈赶出来的，他们恨不得我不在家，总用各种理由把我打发出去，看不得我舒服。之前听柳如烟说过，李诗雅一个人住在一个4人间，但即使如此，她也很少回寝室。我淡淡的应了一声，自然的接到，那你爸爸妈妈感情真好。我爸妈在我很小时候就离婚了，我跟着我爸，但他娶了别人之后就没管过我。李诗雅回头看向我，神情说不上是可怜，还是什么其他的情绪。忽然一个急刹车，我重心不稳，整个人跌在李诗雅腿上，我触电一般的收回手，小姐，我们车好像被撞了。司机停车，不可思议的说道，是那辆车加塞到我们前面，故意急刹车，不要命了吗？我凑近看过去，那辆车我很熟悉，是柳如烟新买的那辆宝马。柳如烟拉开后车门，走到我们车前面，司机下车和对方交涉了一会，到车里询问李诗雅的意见，报警吧，帽子叔叔过来还要一会，我刚给管家发消息，他会开车过来带我们回去。柳如烟就站在车外，如果你不想见他，可以不出去。没事，我和李诗雅从车里走出来，柳如烟看到我时眼神亮了亮，追过来问我，贺强，你要跟他去哪？柳如烟喝了很多酒，这车上居然只有他一个人，应该是把其他人送回去后才过来这里堵我们的。柳如烟脚步不稳，手撑在车门上，冷笑着逼问我，要不是我找了你好几圈，我还不知道你被李诗雅带走了。你们接下来要去干什么？宾馆吗？还是你们早就好上了？什么时候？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为什么不和我说？他像一个疯子，站在马路中间撒泼。有水吗？我问李诗雅。李诗雅从车里拿出一瓶矿泉水，拧开递给我，我毫不犹豫地泼在了柳如烟身上，轻轻点眉，真不知道你这副样子，阿姨看了会多伤心。虽然柳如烟是个混蛋，可柳如烟的父母对我却很好。高考结束后，我去她家里玩过，柳如烟的父母对我很好，填志愿的时候也出了不少力。她唯一希
希望我能帮上她，就是好好管管柳如烟，她就这一个女儿，生怕她学坏。但很抱歉，我现在做不到。柳如烟终于恢复了一点神智，她看了眼我，又看了下气的就快爆发的李诗雅，顿时偃旗息鼓。我们好歹这么久的朋友，我找到男朋友了，你不应该祝福我们吗？她注视着我的表情，似乎想看到什么不一样的情绪。如果你来这里发疯，故意撞车，只是为了要个祝福，行祝你们幸福，可以走了吗？李诗雅管家开车过来接我们了。李诗雅拉开车门，坐在里面等我。我说完话也拉开门坐了进去，不再和她废话。李诗雅看向窗外，意有所指，她好像还有什么要和你说。我闭上眼，可我不想听她说了。那天晚上杨小伟并没有回来住，他更新了一条朋友圈，是和柳如烟在酒店的牵手照，配文当然要和喜欢的人一起，还有人把这种照片发在朋友圈的，也不害臊。我方圆点了个一键屏蔽，很难评祝他们幸福。后来的几天，杨小伟没再回过寝室，辅导员说他换了一个寝室。我和李诗雅的关系倒是越来越近，我们商量了一下，决定先在她姐妹面前扮演假情侣，然后等1个月后找个合适的理由分了。那天李诗雅的朋友都过来加了我绿泡泡，其中一个喊我姐夫的叫做沈幼楚，他有时就会偷偷拍一些李诗雅的照片给我姐夫。我诗雅姐就是闷骚了点，看起来很凶，实际上脾气很好。之前我家里出事，全靠诗雅姐资助我上大学，除了我现在和诗雅姐一起的姐妹，都多多少少受过诗雅姐的恩情。她们打台球缺人也会顺带喊上我。我过去的时候，李诗雅他们正在打，她放下球杆来了，我挑了个趁手的球杆，开了个不错的球。我之前刚学没多久，你们谁和我打？沈幼楚过来，我来。李诗雅双手抱着球杆轻笑出声，我打单色球，姐夫你要输了，可别说我欺负你哦。话音还没落下时，我把一个难度很高的黄色球打进袋。姐夫你不是刚学吗？可能运气好吧。我顺滑的把场上的单色球一个个打进洞，眼瞧着黑球进洞，沈幼楚抓了抓头发，不是姐夫你欺负人。我放下球杆，好了，你们继续打吧，我看一会，打完一局已经有点累了。我坐下来点了几杯外卖奶茶，沈幼楚也坐在旁边休息。毫无悬念，李诗雅赢了。要不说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呢。诗雅姐和姐夫台球都属于天赋型。李诗雅回头看了我一眼，奶茶这时候也到了，我挑了杯李诗雅喜欢的果茶递给她，打得很厉害。李诗雅喝了一口，脸颊红了。我咬着吸管喝了一口奶茶，挺甜的。大一的课很紧凑，柳如烟没课的时候都会来找杨小伟，和他一起上课。我和陈泽他们坐在一起，和杨小伟隔得远，这大半个月彼此心照不宣的，遇到就让开。这天不知道因为什么，柳如烟忽然抽风了，下了课居然走过来，在我桌上放了一瓶牛奶，给杨小伟带的，多拿了，我不喝牛奶。柳如烟欲言又止，听说你和李诗雅在一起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回他，只是静静的看着他。所以你在这里骚扰我男朋友干什么？李诗雅从后门走过来，自然的拎起我的书包。李诗雅，我们聊聊。他和李诗雅从后门走到安全通道，我怕出什么事跟了上去。那天贺强是不是去了你宿舍？我听杨小伟说他一晚上都没回来。李诗雅比柳如烟高出了半个头，她语气散漫，你说哪天？我没印象。柳如烟拽起李诗雅的领口，对她干了什么？她怎么可能喜欢你啊？李诗雅冷笑一声，不喜欢我难不成喜欢你？柳如烟愣了半秒，松开了李诗雅。柳如烟，贺强他脾气好，不给你一巴掌，不代表我不会给你。李诗雅按了按手腕，沉声警告。还有他现在是我男朋友，如果你想抢的话也可以试试。贺强，你现在一定很得意吧？杨小伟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我身边，整张脸毫无血色，很难让人不去想他最近经历了什么。这几天我从陈泽和方圆那听到了一些风声，听说杨小伟和柳如烟吵过很多次，杨小伟提了很多次分手，冷战了几天后又主动去求柳如烟和好，但是无休止的争吵是一段感情破裂的开始。听到动静，李诗雅和柳如烟都朝这里看过来。柳如烟像是有了希望跑过来握住我的手，贺强，如果我和杨小伟分手的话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我不怕李诗雅的威胁，他除了用他那身份威胁人以外还能干什么？我不相信你喜欢他。李诗雅气得嘴唇都在发抖，连着冷笑了好几声。我以前一直以为你不会离开，所以才把对你的心思藏起来。如果你是想用这种欲擒故纵的方式来证明我对你的感情，那结果很明确了，我喜欢你。杨小伟几乎都快哭了，可柳如烟全当没看见，只满怀期待地看着我。我不懂，在我喜欢他的时候，他肆意践踏我的感情，可为什么当我不喜欢他，他才开始追忆过我，而且还这么理直气壮地认为我还惦记着他？柳如烟，你有时候真的听不懂人话。李诗雅不是说了吗？我已经有女朋友了。柳如烟，我们从来没开始过。柳如烟死死地抓着我的手，你甚至都不愿意承认喜欢过我了，那你不该反思下自己做了什么？一声冷笑，李诗雅握住我的手，对柳如烟警告道：别缠着我男朋友。身后，柳如烟甩开杨小伟的手，我们分手吧。从那之后，柳如烟对我格外主动，她买了许多我以前喜欢的东西，知道我喜欢潦草小狗，一看到瑞幸有联名，第一时间就给我买来。我曾经说过喜欢弹钢琴的女生，她便这几天报名了钢琴班，还刻意拍了弹钢琴的照片，让人发给我。我很是苦恼。陈泽凑过来啧舌了2声，都开始用草莓颗粒的把戏了。我捶了下他脑袋，想啥呢？李诗雅的身材比他好多了，你摸过还是看过呀？我冲过去挠他痒，好啊，套我话。紧接着又有几张照片发了过来，不过这次不是柳如烟发来的，而是李诗雅。我看傻了。3分钟后，对面卡着时间撤回，发了句不好意思，手机抽风了，怎么自己发照片了？我扑哧一下笑出声，晚了，已经保存了。我和李诗雅1个月的约定只剩最后1天了，正巧碰上网球赛。沈幼楚给我打电话，姐夫快来啊！你总不能让诗雅姐没后援团吧？哎，我可怜的诗雅姐，孤零零的打网球，场上都没什么人喊加油。我想了想，行，我来给你们送水。挂断电话后，陈泽贼兮兮的问我，你和李诗雅是不是就要分开了？你舍得吗？方圆慢条斯理的说，我看是不舍得的。最近几天，某人天天和李诗雅连麦，下了课也都是等李诗雅，待在一起的时间都比和我们待在一起的时间都长。我
搬了把椅子，和你们商量个事啊。你们觉得，如果我和李诗雅表白的话，她答应的可能性有多少？陈泽简直就是我和李诗雅的 CP 粉头子，什么内壁是100%她喜欢你啊！我无奈的叹了声气。经历过上一段没有结果的感情，我总是担心之后的感情也会重蹈覆辙，不然也不至于把自己的心思藏到最后一天。你总不能因为遇到过渣女，就觉得这世界上没有正常女人了吧？不要把沉没成本计入你未来的决策之中，感情也是这样。对你来说，每一段感情都是和新的人开启新的故事，这和过去的人和事没有任何关系。放远点醒了我把整个衣柜都翻了过来，终于挑了件称心的西服。我打算等他这场网球打完了和他表白，要是被他拒绝了，那就当我没表白过。网球场上很热闹，我们去了之后才知道，李诗雅哪会缺男生应援啊？观众席里全是男生，全是等着给李诗雅送水的。陈泽感慨竞争有点激烈。贺强，我们到的时候比赛已经开始了。李诗雅打网球时和她平常的样子完全不同，肆意又嚣张，极具攻击性，秀翻全场。中场休息时，她下场给我发消息，来了马恩。她换了身衣服，从休息室里出来，凑近在观众席找了一圈，和我对视了一眼后朝这里走过来，空气中弥漫着荷尔蒙的气息。李诗雅自然地拿起我手中的矿泉水拧开喝了一口，长相堪称妖孽。我的目光落在她脸上。好啊。中场休息结束的哨声响起，我看向身旁的女人，你不上场了吗？李诗雅双手支着下巴，不想打了，陪男朋友。聚餐结束后，李诗雅和我一块回寝室，我们走得很慢很慢，一路上我都在寻找着和她表白的契机。周围很静，只有风吹过树叶的声音，还有强而有力的心跳声。贺强，李诗雅率先打破了平静，我停了下来，凑近看她，想问你个事。李诗雅攥了攥手心，紧张地绷着全身，我能转正吗？我笑了笑，握住她的手，巧了，我也想问你这个问题。后来我问她，那晚我烧迷糊的时候是不是对她干了什么？她凑近吻了我，那晚你占了我便宜，我得占回来。